千块的大事大条。对，一千块。不要钱，我比较青鱼够吧？我啊，好啊，刚刚买回来，都在那边玩的啊。小姐，你干咩啊？我爱青鱼啊，三百好不好？哇，你做飞鱼啊？哎呀，我爱小姐啊，我中你来啦，哎，来做飞鱼啦，哦，我唔拜托。我知道吼，我买两百。啊，你我吃了要吃虾哦。啊，这把吃了啦。来来来，来来，来来，对，这个不会咸。哎，两块四块啦。你还要搁咸那个收盐啦？哎，再还搁收盐啦。你有这个搁咸那个收盐？啊，他没有卖生的吗？来来，两块，一定能喂不停。